2015通用航空发展峰会将于10月27号在北京举行。据了解，此次峰会特设4个圆桌会议，基础设施建设与产业园、空中救援、低空航线和旅游、无人机与媒体。概念股可以直接关注中信海直、威海广泰、海特高新、航星科技等等。